我有很多是从那个，有很多是从那个那个危机抄下来的。首先我要先介绍一下我的信念哈，这个我已经讲了快20年了，就是人力没有办法胜天，在核废料这方面，你永远没有办法胜天。所以啊，核废料高阶核废料的终极处置啊，不是你的工程技术能怎样能怎样能怎样，你黑龙江好，你一定要找到一个天然条件上面它是 OK 的地方，然后才用你的技术想办法去把你的东西放进去。如果那个天然条件的地方不存在，那就是没有，那就是没有。但基本上我认为台湾就是没有那种天然条件的地方，是绝对没有。那当然台电跟原联会就想尽办法来弄说我们也有，就比如说花岗岩，现在讲的都是花岗岩。那为什么台电跟原联会都讲花岗岩呢？因为全世界现在唯一认证说我们要做的要的就是花岗岩区的瑞典芬兰他们那边，实际上那套系统是瑞典发展出来的，芬兰只是跟着他做。因为整个斯堪纳地维亚的半岛的这边，包括芬兰过他那个小海峡到芬兰这边，那整块的地盘底下的整块大陆的地壳的这个地盘通通都是连在一起的，它的构造那个我后面会讲到。我们看一下哈，瑞典他们在这个高阶核废料的这个状况是怎么样？瑞典总共有10个反应炉，现在正在运转中哈。那另外它有2个反应炉是已经消耗了，在一个在1999，一个在2005。所以呢，厨艺的那个经验，大概可以去借鉴哈，可以去看看说关掉以后该怎么办。也许它只是反应炉停掉，它在同一个电厂里面的话，那当然还有别的反应炉的冷却室可以支援。但是它如果是电厂整个关掉的话，那就不一样了。那细节我是不知道哈。这个瑞典他们发展核能的过程也是一样，一刚开始的时候是认为说，所有用过的燃料棒都会送到别的国家去做再处理，然后送出去以后就永远不会回来。没有东西会回来，送走就没事了。瑞典一开始是这样子的，然后到后来就发现说，外面的环境大概不允许了，所以就开始在讨论说，那瑞典是不是自己要在国内做再处理厂？有讨论，有怎么样怎么样，但是没有进行实际上去建这个东西哈。他们的过往的状况大概是这样。那么在政府跟这个核电的那个经营者之间，他们的关系啊，是在1997年他们开始的时候，政府所规范的法规是说，你一定要做到 absolute safety 啊。那好，那业者说我就是有嘛，就跟我们台电一样，我绝对安全嘛，好，我就是有。然后等到1980年的那时候，美国三一岛事件发生了以后呢，瑞典政府就意识到了，天下没有所谓绝对安全的，好，核电厂没有所谓绝对安全的。那个时候就开始，为了这个事情呢，就开始检讨他们该怎么办嘛，所以就举行了公投。那在公投的时候呢，他们有3个选项给选民给他的全国人民选嘛哈。投完票以后是说在2010年的时候呢，应该要现有的这些反应炉要全部 phase out， 但是到了2010年的时候呢，他们又经过什么样的行政程序我就不了解了，他们就又还是可以继续建新的反应炉，但是呢条件是一个换一个，就是你有一个旧的反应炉退休，然后就在那个地方盖一个新的，你不可以在别的地方盖，你也不可以在原来的核电厂因为增加反应炉不行，只能叫做换。那他们那个投票的啊，1980年的时候投票公投的那个3个选项是，第一个是说，那么我们就慢慢用一段时间嘛哈，把核电厂用一段时间，因为要照顾这些，员工啊，还有这些设备要充分利用到，用到
用到差不多的利用价值用完了以后再退休，啊，那是第一个选项。那第二个选项是说跟第一个一样，但是呢还要加一些就是对弱势族群的照顾啦，就可能电价的优惠啦，同时还要全国要做这个节能，大家要进行节能的方式，还有就是因为他们在高纬度地区嘛，所以他们有那些用电来做电热器这种哈，冬天那个时候那个要降低用电的方式来做。那另外政府要研发一些再生能源啊什么，政府要主导这样子，这是第二个选项。啊，第三个选项是说，哎，什么都不管，十年之内一定要全部停掉。啊，所以后来通过的是第二个选项，它只有只领先第三个选项0.4%，跟第三个选项十年全部停掉那么的接近。啊，但是它还是第二个选项。那是瑞典他们1980年公投的结果。然后瑞典这个 SKB 这个公司呢，它是由当然是政府这样子去 push 以后去组出来的一个公司哈。这个公司呢，它是他们所要做的事情呢，包括说，他们要可以 monitor 的，可以监控的，啊，可以一路观察的。而且还可以再取出来的这个储存设施，啊，要这样子，因为终极处置的话，啊，终极处置说，我们任何一个终极处置上，不管你哪一个国家要做的，当你在有把核废料摆进去以后，如果发现环境的变化是超乎你原来预期的恶劣，啊，有东西怎么样了？那个监控不对了，跟你原来想的不符了，是不好的，一定要拿出来啊！你不能不拿，啊，所以如果做个不能拿出来的设计，那是绝对错误的，因为就跟那个1977年芬兰说，瑞典说，你核电厂一定要做到 absolute safety， 那没有 absolute 这种事哈，啊，所以你一定要有要有应变的能力。当你这个终极处置厂放进去以后，怎么发生的不该发生的事情的时候，就是要挖出来，另外想办法解决。所以啊，那个瑞典他们这个是大概在他们那个 Oskarshamn 的那个核电厂那附近啊，大概150迈左右的那个地方，包括运过去先集中在那里。他们的做法哈，啊，是，每一支用过的燃料棒要在核电厂里面的冷却值先摆至少一年，然后呢运到 Oskarshamn 这个地方去了，他们是集中保管的，是冷却池的集中保管，哦，不是干式的，他们还是摆在冷却池那边，有一个集中的冷却池，在那个冷却池里面要放上30年，30年以后才从那个冷却池打包送去终极处置。所以他们没有干式储存，啊，瑞典的设计系统里面没有干式储存。那这个方法就叫 KBS3 哈，那这个方法你看，他们是在1983年就决定了这样子的设计，1983年就决定了。那个铸铁外面包的那个铜的话，它是 CuOFP 的合金，主要是用这样子，用那个 F 跟 P 去处理过的哈。那这个处理都有它的这样子的合金铜的概念的话，都跟他们的地址有关系，跟他们那些花岗岩有关系。所以有个台电他们根本乱搞，那叫做闭门造车，瞎子摸象。人家为什么用铜？为什么不用银？为什么不用铝？为什么不用什么其他的各种地址？为什么会用铜？因为人家的花岗岩里面有铜矿啊，啊，瑞典跟芬兰他们那边的花岗岩里面有铜矿，有铜矿的意思就是那里的化学环境，岩层里面的早年的地下水里面的铜离子是饱和的，它才会变成矿物跑出来嘛，是过饱和以后才有矿物嘛，所以它的水对铜
是从水里面会释放到固态的状态来，它的水化学的环境是这样，不是把固态的铜融到水里面去。那我们台湾的那个，你就去跟人家做一样的铜，你又没有人家的铜矿，所以根本是，你知道那个叫什么？那个反正就是闭门造车啦，然后到时候起来就是画虎不成反类犬哈，你就搞错了，根本就是做错了，概念上根本走错路了，他们根本没有这样的 sense。 你那个地球化学的环境条件、水化学的条件都写在那边，谁呢？可是那个内涵我们完全没有，那只是作文给你们看的。哦，那个水化学那个什么物理化学的条件要符适合不适合什么什么什么的，那个是你的 chemist 的用什么材质设计的依据啊，你不是人家那样子设你就那样设啊。哦，但是我们这边看到主事者完全没有这个概念，他们连这个概念都没有，是个对啊，芬兰瑞典要请人家来顾问，人家才不管你呢，你最好乱搞，然后他人家看你会不会出事，你不出事的话他们也跟着你照样做就好，你出事他们知道不能这样做。那些人的什么国际那个叫刚刚讲什么国际同侪审查，他凭什么审查啊？他没有责任的呀，他如果有责任他还才能来审查，他完全没有责任他审查什么。 OK， 所以这个人家为什么用那个铜合金哈，他基本概念就是这样子而已。然后他们放在 granite 的那个 bedrock， 人家是 bedrock， bedrock 整个斯堪的纳维亚半岛更大的区域全部都是那样子的 bedrock， 我家有个土哈。然后他可以埋在地面下500米，我们的不管是讲大南澳的那个花岗片马眼，还是讲南澳北西那边的那个花岗片马眼，大概都没有500米，应该是没有500米。然后呢它可以埋在那个比那个地下水面还要低的地方。那这边他这个 canis 的这个罐子啊，就是挖了洞以后，刚刚杨先生有讲，就是我们里面要放膨润土啊 ，betonite clay， betonite 叫蒙脱石吧，啊，膨润土，它主要的矿物成分，它主要的矿物成分是一种叫Montmorillonite， 蒙脱石，蒙面的蒙哈，然后脱皮的脱，蒙脱石，那种就是，它是一种粘土矿物。这种粘土矿物呢，它的结晶构造里面有很大很大的 channel， 那个 channel 里面可以放 OH 离子进去，所以它会吸水。它吸水不是像那个海绵，你一挤它就水跑出来，不是，它是进去了以后是进到它的结晶构造里面。所以我们粘土湿湿的那个粘土，但是你把它摆在那个东西上面，你不管摆多久，你拿起来那东西不会湿啊，因为水是在它的结晶构造里面，不是在孔隙，它不是在颗粒之间哈，那个水是锁在它的结晶构造里。那当然就是这个 bentonite 它放进去的时候不会把它先吃饱水再放，因为我们以前做过一些化学分析说，工程。大地工程，你要是做到那个边坡或什么什么，它有看到一堆粘土的那种东西的话，要回去分析它的这个膨胀性粘土多不多，因为那个牵涉到你的支撑系统的强度要怎么弄。那个做法是用 X-ray 的时候是什么？是把那个粘土，因为里面成分很多种嘛，粘土不是很纯的哈，成分很多种，然后呢？用喷雾器喷一些甘油，那个甘油下去的时候就是会膨胀的那个它吃得进去，那另外其他的 clay 其他的粘土矿物不是膨润石的它吃不进去，然后再用 X-ray 绕射，你就看那个坡峰的强弱比就知道它的百分比大概多少。所以那个 bentonite 大概是这样的东西啊，它是粘土矿物，但跟高岭土那些不太一样，因为 bentonite 大部分是从那个火成岩来的，那高岭土的那种
那种粘土哈是主要是从沉积岩风化来的，那个 leaching 以后剩下很多铝啊这个，但是 bentonite、montmorillonite 这些它主要是火成岩的火山灰的那些东西去风化下来的，所以基本上它是不太一样，只是因为大家都小到那结晶颗粒小到那种程度都叫粘土哈。那这个 bentonite 其实在这整个设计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地方是没有被提到的哈。bentonite 这种粘土矿物它在高温高压下的时候呢，它会起化学作用，它会变成就是我们一般地层一般沉积物越慢慢往下埋深埋的时候呢，它会发生沉岩作用diagenesis 啊，就是从沉积物松散的从沉积物，然后开始要变成岩石的时候，那个叫沉岩作用。那这个沉岩作用啊，像 montmorillonite 或者是 caulinite 这些粘土矿物啊，它们会先变成一种叫做绢云母 cerussite 的那种矿物。那变成了，如果它反应去变成了绢云母的时候，它原来这个膨润石的功能就没有了。但是那个变成绢云母的那个温度呢，大概是多少度呢？那倒不一定，要看它整体的，你看要看压力，要看它化学成分各种东西的，或者是水里面的水压等等这些热力学上的一些这种整体的环境，啊，一般大概会在150度左右，啊，差不多在150度左右会产生这种沉岩作用的那个最初步的那个化学反应。那瑞典他们这个终极处置厂所选的这个厂址呢，工程上面他们总共做了6000个位置可以放这些桶，那打算是每年放两百个进去，所以光放的过程就要放30年，这30年当然就也是要一直监测，然后封起来以后还要继续监测，要不停的 monitor 它啊。长这个样子哈，它右边的就是那个铸铁，左边的就是那个铜的那个合金，大概是这个样子。这个就是他们终极铸铁厂那边周围的地质状况哈。这张地质图是我去瑞典的地质调查所的网站。他们就有一个直接可以生产地质图的一个网页，然后你在上面选你要哪一块，你要比例尺多少的什么什么什么的，然后送出，把你的 email 给他送出，他就把那个 PDF 档寄给你啊，然后他有 A4 size、A3 size 都有，人家非常非常进步啊。那这里我们看啊，这个 Oshammer 这边，他的那个。终极处置厂的是在一个电厂，一个核电厂附近嘛，大概就在这一带哈，在这一带。那这里的话呢，它这边有一个断层，这条实线是一个断层，然后这条也是一个断层，这两个断层的间距，中间的那个间距大概在10公里左右。那中间那些虚线的那些东西，他们讲的是叫做，ductile shear zone， 就是带有点塑性的那个剪力的排列的面。那这个东西不是我们台湾工程土木他们在讲的剪力带，啊，台湾的土木界在讲的剪力带其实就是断层，他们故意要规避断层这个名字。这个前面有个 ductile 是什么意思？就是因为这些花岗岩形成的时候，一定是在地底很深，在地面以下大概要20公里吧，啊，它要有一定的深度才会变花岗岩，不然它的矿物结晶起来就不会是花岗岩那个样子，跟它的那个结晶的温度就不会是那样子。所以它在很深的地方的时候呢，它的在某种情况是带有可塑性的，啊，它是有一些，尤其是它的里面的铝锰矿物会顺着压力去排
排列的这样子，哦，排成一条什么样的方向，哦，那个是 ductile 的血肉，所以那个不是断层，哦，所以人家这个最主要是说这个区域里面这些就是什么粉红色吧，这些岩石的年代就是18亿年到28亿年，所以它人家整个半岛的那个基盘是18亿年到28亿年的东西，这么老的东西，这么老的东西这样子摆在面前给我们看是什么意思，就是那块地非常非常的稳定，它没有剧烈的地质活动在那里，不然你看到的不是这些，你一定是看到后来的霹雳空中过来的，像我们的造山运动，像我们的那个像我们台东的那个海岸山脉，就是菲律宾海板块从海底被推一路挤出来的那些海底的东西，啊，你就会有这些东西。那只有长期稳定的才会有十几二十几亿年的东西就摆在这里，这样。OK， 那至于原先他们讲的说这个东西可以放多久什么什么，现在回到我前面第一章啊讲的这个人不能胜天啊，没有任何一个容器它的工程技术，不管你是用怎么去包它，你用什么样的材料，你用什么什么什么，没有任何一个容器可以说它可以保证10000年，没有人做不出来，1000年没有人做不出来，所以说我们要一个天然的环境是什么？当你这个容器在它到了它的有效期过了以后，里面的东西一定会露出来，一定会露出来。那个露出来的最好的状况，我们一般预期在我认为对于核废料高阶核废料处置状况，这个状况应该是在几千年的时候它就会发生了。所以剩下来是怎么样，因为那个时候几千年以后呢，它的辐射物质的那个强度比例那个当然比刚出来拿去摆的时候会低蛮多的，但是对人还是会很有害，对环境的伤害力还是非常非常的高，所以那个时候需要的是地质环境所形成的天然屏障，你要找到有这个天然屏障的地方，不是说我们摆在那像台电说那个什么10万年，那根本鬼打架，人做不出那种东西来的啦，如果做得出来，我们做个飞机，那个飞机就不用厨艺了，它就不会机械疲劳，不会金属疲劳啊，对不对？飞机不是飞一飞自己会瓦在空中瓦解吗？因为金属疲劳嘛。那你核废料也像那个温度一直热啊，等啊，一直加热给它，你那热胀冷缩那个，你一定会金属疲劳，这样啊，这个东西，所以那个的年份，我不敢讲，因为那个要材料科学的人来，而且你要实际的东西做过实验室的证明，所以你的大概是怎么样的状况，那个才知道。但是就是没有人可以，人类做不出来千年以上不会坏的容器，这个是毋庸置疑的。所以呢，瑞典的这个就有人在2012年的应该是6月哈，就发表了一篇文章，说啊，你这个铜的这个 canister 它的 corrosion 其实非常非常严重。那原先的 SKB 这家公司，他们所做的那个报告，他们所有这个规格的那些什么什么什么这些东西做的不够严谨，有人这么讲啊。那他的内容是这么说的，他说 OK， 你摆在这个地底下摆下去了以后呢，因为有地下水的问题嘛哈，这些，因为你是摆在地下水面以下，所以地下水一定会过来。那地下水过来的时候呢，因为你有这个 montmorillonite， 就是用 betonite 这个粘土包在周围，所以这些粘土会开始吃这些地下水，吃到全部都饱了以后，它就挤压什么什么什么，所以那种挤压到非常 compact 的状态的那样极致的状态，
optimize 到最后的结果，不会再膨胀，不会再量子的一个那个 state 的话，大概会经过6000年，啊，这是可接受的一种估算的哈。他说，那么好，达到那个状况呢，大概是6000年，但是呢，在那之前的话呢，你这些 chemist 呢，是跟空气接触的，啊，所以你要考虑的那个铜的腐蚀状况是跟气体的接触的那个反应上面所造成的那个 corrosion， 不是跟地下水。那这个在地下水把它都围起来之前呢，跟空气反应的这段时间算一算，说大概是在前面的1000年。而且挑战这个 SKB 的讲法是说 ，SKB 所讲的那个跟氧的，跟空气中氧的反应的什么什么那些东西，没有考虑到这个红这个合金对于温度的温度变化的那个，他们没有做那个实验，就说在这个 chemist 埋下去以后呢。大概一开始的几十年之后呢，这个桶子的外面的温度啊，会升高到大概100度，然后慢慢最后会在到1000年左右才它会降到50度，所以如果这个温度的估算是 OK 的话，那个成岩作用的温度就不会发生。如果这个温度的是低估了的话，搞不好那些贝托奈的就变成云母了，那它的防护能力就没了。所以这些东西就是刚刚讲的那些，你要做限地实验，要做一些限地实验，要有限地的数据啦，什么什么那些，才能知道说它到底会怎么样。那个实验室里面做的其实是只能够当那个观念上的参考，然后你要去看。你那个观念啊，那这个东西在那边会不会有什么影响？会不会有什么影响？然后你还是要现场到现地里面去做。那这篇奥利亚这篇的作者呢，他还讲说，含硫的硫化物啦，还有那个 nitrous， 就那个叫什么，盐酸的吗？还不是盐酸，那个叫什么 ？nitrate 硝酸啊，硝酸的这些东西。是 nitrous 是亚硝酸那些，反正就是会有这些的，在跟地下水里面会有，地下水里面会有这些这样子，所以呢，他说认为说所有这些 corrosion 的 model， 你做一个这个计算的 model 的时候呢，那这个气体像的这些。这个 paradox 啊，一定是要 based on 实验的 data， 但是这个人也没有 data， 啊，他讲的那个1000年是说，想象你的贝托奈的那个过程，那个地下水将来，在地下水全部补满之前，你那里面当然是有气体嘛，所以在前面的1000年，气体的角色很重要，然后到后面那个。地下水为了到最后啊，你才会变成是 Aquarius 的环境。当然他挑战说 SKB 当年所给的这个 safety assessment 里面的 model 都太简单了，很简单的一些计算一些。equivalent 的一些跟只是考虑跟氧的关系，那地下水里面一些 chloride 或者这些含氯的东西啦，或者是另外还有一些叫就是 stress corrosion crack 这个部分他们也没有去考量，这个 stress corrosion cracking 它有一个是等一下，还有那 embrittlement， 就是会东西会脆化的那个东西。
对，一个就是那个过程它你的材料会裂啦，或者是会脆啊什么 这一类的。那这个 Earth Straight Current 这个讲的是在我们看看前面这张 OK， 从瑞典大概这个位置有拉一条那个海缆过去，通过这边是跟芬兰之间的一个海峡，直接通大概以这个方向这样子拉过去到芬兰去。那条海缆是送电，从瑞典送电到芬兰去的高压电，而那个高压电的电缆所造成的电场的一些影响，那是有在芬兰那边，是有人说接收端的那边，芬兰那边他们会有一些现象，是说在一些钻探的钻井里面的那个腐就是 corrosion 的状况是 enhanced， 比其他地区会强，会有这样的现象，他有提出这一点。所以这个是那个，那这个现象 ，straight current 的这个现象是讲说，我们同样是在地表，照理说，我们以电位来讲，应该是同样在地表，因为大家说接地以后，大家电位应该是那个零电压差，但是如果你有一些这些电场的在附近的影响的话，你会同样是在地面的时候，其实是有电位差。是有个这种效果，因为要讲你旁边有这个高压输送的这条线，这个电场的影响，你的 chemistry 的是不是如何怎样，也都没有评估。所以这篇文章最后所讲的就是说，还是要实验的数据啊，你才能看这所有这些谈到的这些可能的因素的等等这些，认为 SKB 这公司他们当年的这个报告并没有把它好好的照顾好，不够说服他吧。那这个是那个 Hades 是比利时的地下实验室，他们坐在泥岩里面的。那这个他们从什么时候开始？他们从1980开始，然后做了1983、84这样子到2001、2002、2007做了这么多。那这不是钻探啊，这是地底实验室，人在里面做实验，设备什么什么通通在里面，仪器通通都进去，要当场在里面做。那比利时为什么做这个？比利时因为他们的国境之内没有花岗岩，没有岩丘，没有 Yucca Mountain 那种隐晦岩层，什么都没有，他们只有泥岩，他们国境很小，所以他们就在研究说泥岩里面要怎么做。所以法国 也有在泥岩在搞，那所有在为什么会去选泥岩？泥岩主要就是泥嘛，泥可以有不透水的性质，也就是说你的容器破了漏了跑出来的东西，你的地质环境，你的泥还是可以把它包着，它不会乱跑。同样的概念，我们所有的选址的概念是，你的容器就是会破，在一定的年代之后，它就是会破，里面的东西就是会跑出来，然后你就要找一个天然的环境，你的东西跑出来没关系，它还可以帮你护着，而且这个环境，地质环境能够护的年代比你的容器要多很多，在数量级上至少大两个 order 以上才对，不是你的容器要做得多棒，你做不出来那么棒的容器的，整个概念是要这样的。所以那个凯建那个说10万年以后的容器就突然间一瞬间崩解，那真的是开玩笑，那是没知识没常识的人在讲的。我说凯建，他们拿这个来糊弄，那没办法，他们就改了。
就是敢这样子搞。OK， 所以现在最终的就是说，有关于高阶核废料的这个，我们到底现在台湾在哪里？其实我不知道台湾在哪里啊，因为我觉得我们现在台电原能会所有都做的这个都是白工哦，没有真正做任何该做的工哦。我的感觉是这样啊，因为像他们讲的要开地底实验室什么什么什么，对不起，到时候出来又是一堆报告，就刚跟那个什么那个什么什么淡江土木的那样，最后是做力学报告。你一块地稳不稳定，不是那个石头的硬度，你去上那个老虎夹，咔啦咔啦，然后一直加压加压加到啪，石头破掉，哎，那个值有意义？那个值一点意义都没有。岩石的硬度、力学强度一点意义都没有。你要看区域的应力状况，你要看地层的稳定度。人家不需要那么那个岩石硬度本身不需要那么高的硬度，因为什么？因为区域没有那么大的力量，你就不要那么大的那个强度嘛。你要有区域上有那么大的应力来的时候，你才会需要有那么大的强度，等于是怎么？等于说你岩层在那边错动的时候，切过去它都还切不动，别人去破它不会破，那个观念完全错了。当你地震断层来的时候，你什么岩石都挡不住的了。不然人家为什么那个芬兰、瑞典那个地那个花岗岩不是有断层吗？也是有断层啊，所以。你就知道那些人的脑袋在想什么。至少在我来看，他们现在所想的那个我们要做什么实验，我们要干什么，我们要这样，根本就搞错了方向。差不多就这样，这一点我就报告到这里。可以下课了。可以啊，没有啊，论呢、啊？对啊，对啊。杨伯伯，你讲的都是基本上是从台电的报告做基础嘛？就是没有别的，那你认为他的条件很完整？没有没有，就说事实上我们的结论还是说，他四个地点的选择。没有，我会讲地点。如果你在开始的时候在讲台电的这个。在选址的一些条件，要什么储存，要干嘛就干嘛。是。大概对，当然就是一。所以你认为它已经很完整了？没有没有，我认为它整个就是说做法上，就是虽然国际上刚刚那个他也谈到哈，就说事实上那个国际上的做法，事实上我们还没有学到。不只是骗你讲国际的、啊，国际上你没有比较，没有一个是列出来台电的，就是国外的对，那你没有讲说台电的哪里不足，基本上一个厂址，我们初勘说，这个地方有可能的时候，就要这样子做实验，然后做大概三四十年以后才来说，就是地质实验，不是我现在的问题，然后才说它可以或不可以。但是照现在原能会台电他们那种用岩石力学的观念去想的话，他们做出来都可以啊，其实是不行的。对，我现在的想法是这样，好，那赖发奎是说那个硬地的地方是不对的，那好，那台电有做哪些考量？所以假如有一天呢，台电做了一些考量，或者是加了一些化学进来，是不是就够？是不是我们自己要先去？有没有可能说，大家认为哪些条件是必须要列在选址的一些考量里面？是不是台电想的就够了？不够，好，现在是讲说不够嘛？不够，其实所以不够，还缺哪些东西？好，不是，今天我拿了几个来读，好，介绍给我们就不用读书了嘛，好，对。但是呢，那你也要去想，好。我读的这些是不是够？好，我这个东西，我读完了，
可以拿来去做参考，是不是他想的东西是不是很有限？那是不是还有其他东西可以来帮我，把这个讨论可以做的稍微更加完整？我的想法是这样。好，那就要请你呢多读书了哈。是。啊，现在其实最，或是因为大家讨论就可以。最重要的可能就是说，你这到底我们台湾有没有那个地质条件或什么？其实真的是要做地质实验，现地的地质实验。那现在台电也受限于地方的反对各方面，没有办法去做地质实验。不是，这就回去了。对。不是，你要先想，他不可能所有地方在做地质实验。对。所以他一定会有一个条件，说他要找什么样的地质条件，才会去在这个可能的这些地质里面去做钻探。基本上他选的就是那个大啊，秀林那个址。不是，所以你认为他选址选这个要找花岗岩这个是对的？花岗岩目前对不对哈？我没有。因为你选择我的看法是在台湾选花岗岩是错的，不是，所以大家要讨论啊，因为你现在说哦选大南澳是这样子那样，可是第一个条件就是他这个选址的条件对不对？他为什么去找这几个地方？他一定有他的逻辑嘛？这个逻辑对不对？你现在讨论到后面来了，那逻辑不对，所以他可能是对的，或者是逻辑是对的，可是他可能找的地方，是不够。台电的院人会的逻辑很简单啊，人家瑞典就是花岗岩，我们也花岗岩吗？就这样，他就这样而已。那其实最大的差别是什么？瑞典那边的花岗岩，它是18亿年到28亿年的那种老地盘，它是基盘，它是整个斯堪的纳维亚半岛一路连过去到北欧那边，到芬兰，到还有这边是挪威啊，再北一点是什么？它这整块是那么大块的一个花岗岩的基盘。台湾的花岗岩不是，台湾的花岗岩是大南澳变质杂岩里面的一坨，那一坨是花岗岩。那这一整坨，这一整坨是怎么来的？是板块运动增生这样子一节一节这样子贴上来的。台湾的花岗岩不是亚洲板块，台湾所在的亚洲板块旁边的基盘的部分，它不是，它根本就不是基盘，它是外来的这种岩块这样咚推上来的。里面有一大块是花岗岩，就这样而已。所以它不具备那个稳定的条件，稳定的基盘。我不是跟你争我不稳定啊，我是在说，我们假如要去批评人家讲找的地址好不好，对不对？好，刚刚杨牧我有提，就三个，大概三个方向嘛，一个是地址条件对不对嘛，一个是说我们有没有足够的技术去处理嘛，工程技术。另外一个就是我们未来有没有 monitor， 我觉得这三点大概是讨论这个问题的就是技术层面的一个部分。那所以地质就是说，好，我们不是来讨论说今天我们台湾这个那个对不对。那假如今天选址是你们要去选，你们要从哪里去选呢？或者我们啦，我们要从哪里去选啦？我们是不是要有一个条件嘛？那个条件的理由在哪里啦？好，国外有的选花岗岩，有的选岩岩，有的选泥岩，好，那怎么样？报告老师，这个要可以做好几个博士。不是，我们没有要去做嘛。我们没有要去做嘛，这个我们来讨论嘛。我不是说你们报告的怎么样，我说大家可以来讨论事情。这个，嘿，大概30年前就讲过一句了，台湾不用找，没有。那没有怎么办？完全不会有那个大南澳的那个。那我们以后就不要讨论了，就只谈怎么暂时储存就好了。挪威你肯送到外面去了？大南澳那一块现在不管能不能送到外面去了，不可能啊。但是你绝对不可能在台湾找到一块地说它适合做中继组织厂，把它埋进去，那个做不到，那个找不到的。所以假如我们讲大南澳结论是这样，我不管大南澳的啦，你已经不适合，你就不要再讲哪一个地方。好，假如大家都同意没有办法找到，大家讨论讨论，那我们是不是就可以说我们台湾
没有，我们就永远的暂时储存嘛，每30年、50年重新装一次嘛，就只有这样啊。那就是我们就讨论宗主要怎么去处理，不要讨论最终吗？大南澳那块地哈，就是他假如建议说没有可能，大南澳那块花岗岩、电麻岩，全台湾最熟最熟的人是罗清。但是不要讨论最终，也要厘清说为什么不能，就尝试过的一些方式是失败的。不是，你现在只是讲说清华大学那个清华。瑞典学的不像嘛？徐教授，那我们是不是可以学？或许有人现在在找，比如日本泥岩，或者是日本在做什么什么研究，那我们是不是做的研究不够？好，我们没有去 explore 其他的 alternative。徐教授，那个罗清华现在在哪里？我怎么知道他在哪里？他好像是。什么什么的那个研究什么的主任调去做那边的国家，他可以相信吗？不是，大南澳那块是他的硕士论文区，他最熟那一块的。我不知道啊，硕士论文有人做完，博士论文不做那个了，那也是快40年前的事情了。那他还记得那个？大南澳那个确实，他们是有钻探下去，钻了他600公尺。对啊，但他并不是全，但是他绝对不是全部都是花岗片麻岩，它里面还有角闪岩嘛。他这表面上他们当时以为那个初期的报告以为是两块了，以为是两块，后来真正去弄的时候，大概2公里底下它成为一块，所以就是弄他们算那个整个模拟出来大概直径14公里，然后厚